欢迎收看2021新春特别节目《大剧陪您过大年》。那刚才我们一起回顾了《最美逆行者》，接下来就要聊聊你的正在热播的这部新剧了。没错，我的新剧《斗罗大陆》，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一定要支持啊！我觉得生活当中很多人其实都很熟悉这个题材了，因为之前有漫画，还有游戏等等，也是一个很有名的 IP 了。然后衍生出了这部电视剧，其实之前无论小说、动漫，非常受大家的欢迎。电视剧《斗罗大陆》改编自唐家三少同名小说，由杨振宇执导，庆余年编剧王倦担任编剧，肖战、吴宣仪领衔主演。《斗罗大陆》讲述了一个典型东方青年英雄的成长故事，主人公唐三反抗命运，坚守初心，在亲情、友情和爱情上一路收获，一路成长。其实我们今天啊，还邀请到了一位神秘嘉宾，他会是谁呢？今天我们也把这部IP 的原作者，也就是北京市作家协会副主席、著名的唐家三少，请到了我们节目的现场，欢迎。主持人好，学长好，三少。你们俩不是第一次见吧？不是第一次。来，请坐，请坐，都是颜值担当哈。我也想请你跟观众分享一下哈，你为什么要写一个这样的题材？有什么样的灵感？另外，这里面的这个他演的这个角色叫唐三，是你个人的缩影吗？我觉得其实是肯定是有一定的，因为对于作者来说，你笔下的每一个人物，尤其是主角，基本上都有自己身上的一些影子或者自己想要的那个样子。《斗罗大陆》当年我应该是从2008年的11月开始写的，然后一直到2009年结束，写了大概一年左右的时间。然后当时在写这部小说的时候，其实是先有的这个整个这个世界观的设定，包括武魂呀、包括魂师啊，所有的整个体系的设定，然后才有了故事。为什么主角用了我自己的名字呢？因为当时其实也是因为好玩啊什么的，把我其中一些我一些朋友的名字加一点演绎，然后在里面就好像就是我和我的一群朋友的一个演绎在另一个世界的一个故事。反正你这个戏在我们总台播出了，我觉得大家也会在我们总台这个平台上期望看到后面系列的故事，而且确实故事非常精彩，很吸引人。肖战是不是漫画迷？会不会看一些漫画书？类似于像之前的这个小说，你有读过吗？当然会，当然会。我觉得不仅仅是我吧，我觉得是，很多男孩和女孩在青春期的时候特别特别喜欢的一本书，因为它特别的热血，就会让人特别向往那样的生活，有一群志同道合的伙伴，然后大家一起共同相互配合、相互扶持，去闯过一些难关。王俊，你听我说，我已经选择燃烧自己，是为了把武魂传承给你，不是让你破灭掉他对你的希望。你要带着他给你的力量，继续好好的活下去，去发现自己的潜力，去创造属于自己的世界。你不能，也不可以放弃希望，明白吗？很多观众如果他非常喜欢原著，忠实于原著，他一定也会对我们改编之后的这个影视作品会有自己不同的看法。你做好了这个心理准备，或者说你这一下一步出现会根据读者观众的调试吗？从创作内容本身角度上来说不会啊，因为我们创作来说，我觉得创作是一个孤独的事情，是一个自己的事儿，然后表达的是我想表达的内容。对于作者来说，我创作一个作品，首先要能感动我自己，能感动我自己的作品，我相信就更容易能感动观众。但是我们也必须得说，因为一个是众口难调，然后因为像我们为什么有像您刚才说的，包括有动漫啊，包括有漫画，包括有这个游戏，包括我们这次的电视剧，有这种多种的改编，因为我是希望能够让我们这个故事用不同的形式呈现给我们的这个观众，呈现给我们的读者，让他们从不同的这种艺术形式里去感受到《斗罗大陆》那个世界。所以每个人不一样，就是1000个读者1000个哈姆雷特嘛。对对对，我觉得这个是很正常的。包括有一些观众和读者会拿IP 里面的主角进行相互的比较，但是对于我来说，我饰演的每一个角色他们都是有自己的根基，都是有自己的故事，跟自己的表现方式不一样。你现在还没有资格知道
但是严厉的父亲，但是对他其实是特别特别关爱跟疼爱的，只是通过的表现方式不一样。你现在还没有资格知道，等你够强了，我自然会告诉你。为什么你每次都这样说？我到底要变得多强才行？继续练习。爸，您不会是不要我了吧？你是我儿子，永远都是。等有一天你的内心和武魂都无与伦比的强大，那个时候我就会出现在你面前。爸，我在演绎的时候，我会从角色的本身出发，他的成长环境，他的根基是什么，所以我相信呈现出来的肯定是不一样的。所以肖战，你觉得你演了唐三的这个角色，就他这个人物，你觉得会打动观众，或者当初打动你的是什么？最开始得到说可能自己会出演《斗罗大陆》的时候，心情非常的激动，这是当然的，热血上来。对对对，随之而来的就是特别特别的紧张。首先我特别喜欢唐三这个角色，我觉得他是一个有担当，然后有智慧，而且有团队意识，然后为他人着想。我觉得他在我心中是一个非常完美的这样一个角色。然后正如三少老师刚刚说的，首先这个 IP 就是非常非常有名，然后他本身的读者就非常的多，然后是再加上王倦老师是非常著名的编剧，所以到我这里的时候，我就想说我怎么去把自己融入到唐三的这个角色里面，让观众去喜爱唐三，让观众去理解唐三，让观众跟唐三一起去经历他所经历的一切。这个我觉得是我最大的作为肖战演员的一个责任。你生活中可能会不会也带给大家这样的感觉，就是他是一个非常信念坚定的少年。对，对吧？这个一定是的。就是面对困难的时候，绝对不会向困难妥协。其实我写的女角，其实大部分的性格特点都有一个点叫，我们叫至情至性，对，都是有这个点，尤其是唐三。那就是不知者无畏。不过现在想想，如果当时没有你和小五的话，我恐怕也坚持不下来。你们就是一群嗜血的野兽，是绝望的源头。你到底想说什么？我要在斗魂场上挑战你们。虽然以前你也读过这本小说，但是真正去进入这个角色的时候，会有什么样的一些去为角色做准备的这种习惯呢，或者是工作呢？其实我们在拍《斗罗大陆》电视剧之前，所有团队的演员，然后我们有一起做一个前期的一个培训，上课上表演课，然后自己写每个角色的自己的感悟。当时在象山，然后每天大家就跟上课一样，上学一样，唯独然后自己把其中的一些重要的一些场次提取出来，然后老师来帮我们去做一些调整，然后预演。就真的就是像彩排一样的那种感觉。对对对对对，像话剧一样。肖战提到说他会有一个在角色之前有一个表演课，因为大家都知道啊，肖战不是学表演出身的。我觉得人生很神奇，我觉得这跟唐三的命运其实很像。就是他不是一来就说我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而是说被命运推着往前走，当我走在每一个阶段的时候，我都会做到最好。那在拍这个斗罗的这个戏当中，你觉得跟其他演员的交流，或者你们之间会不会也形成一个类似于像戏里面的这种角色里面的这种小团体，就这几个人平时也都会在一起交流啊，设计啊。因为斗罗是我啊，斗罗，对不起，到底是斗还是斗？斗罗，对不起。因为拍斗罗的时候，其实算是我在当时拍过的比较特殊的这样一个戏，因为是所有基本上都是群戏。所以所有的演员每天基本上都是在一起的，所以那段时间每一个演员之间的关系都非常的融洽。而且在我们的电视剧里面有很多片段去体现这样的一个团队的合作的一个精神。我记得有一个情节是我们的这个七怪因为其中某一个成员然后受罚，而集体一起受罚背石头，大家都是非常非常累的，在行进过程当中，但是呢，比如说男生就会帮女生去承担一些分量，其实这个就是体现在一个团队的一个相互相助的这样一个团队精神。一人一个，背上，然后一直往前跑，看到标记才能回头，
5块钱跑一个来回。我也要跑吗？都要跑。框上面都有每人的名字。哦，戴大哥和唐三，还有马红俊的最重。我和朱竹清和小五的一样重，你的最轻。被这个愁死了。5块钱不回来，就没饭吃。你把你的石头先给我吧，大大哥。蓉蓉那个最轻，把蓉蓉那个给你。不需要，我自己可以，不用你们帮忙。我们现在是一个团队，刚才你们也听见老师说的了。我们要是有一个人完成不了，所有人一起受罚。我们先坚持一下，等我们坚持不住了，再还给你们。唐三太完美了，真的，我们见是什么？最难的一点，其实我跟表演老师，包括跟导演，然后我们都有探讨过，就是唐三太完美了，真的，我们常常在片场，包括拍完之后收工之后，我跟导演探讨的点都是说，导演，唐三的缺点到底是什么？因为我需要去找到一个角色身上的一个突破口来支撑你，来支撑我自己，对，然后才能让观众来了解你。如果你只是一个非常完美的一个人物呈现在观众面前的话，我觉得对于我来说无法走进我的内心。对，其实我觉得如果从我个人来说啊，我觉得其实写唐三的时候，我觉得唐三其实他是有缺点，他缺点第一，像完美主义者其实是种缺点，然后还有就是相对来说唐三其实是偏强势的。在写我们这种长篇小说的时候，有的时候你不能写特别多的缺点，因为你这个人物中，尤其是主角，你写出缺点啊，或者是女主角写出比较明显的缺点，真的会流失很多的读者的。对，所以在小说的时候是这样。所以王俊老师，我觉得他在做剧本的时候，他一定会，他会有一定的演绎的在里面。所以我觉得这个只能相信编剧老师了。因为不同形式，它的受众面是不一样的。是的，所以就是说，你比如说动漫其实是最容易还原原著的，因为它更容易拍。像电视剧来说，我们也知道，其实电视剧是很难完全还原的，它一定要有一定的改编。包括我最早，我跟那个我们那个编剧王娟老师，我们在沟通的时候，当时我们也在沟通说，那我们如果斗罗开始做第一季的话，那我们这个故事应该结在哪儿，应该发展到什么地步。然后我们当时其实在聊的时候是非常有共同语言的，所以我也对王娟老师的剧本非常有信心啊，所以我们也是特别期待这部剧大家能喜欢吧，或我们大家一起共同努力。我觉得打造这么一个电视剧真的挺不容易的，真是用了好多年的时间，然后最终才完成的这部剧。所以也希望大家多多支持鼓励我们，然后我们也尽量做到最好。其实说到斗罗这个系列里面，唐三这个角色其实没有人横空出世，出来就是个了不起的人。我觉得他的成长其实跟这样的一个默默付出的人很有关系，就是他的父亲唐昊，是吧？对对对，其实跟现实生活很像的是，每一个孩子的成长都离不开他的成长环境。那对于唐三来说，其实也是这样的，他有一个非常强大的一个父亲。他是去参加武魂觉醒仪式，对于唐三来说，知道一些我妈妈的事情，一些方法去教会唐三一些生活中的一些道理。那你的武魂是什么？道理，然后让他成长。男人不可以这样唯唯诺诺。你既然已经迈出了第一步，你决定自己做一个不平凡的人，那你就应该勇于靠自己的力量去面对世界。躲在我身边，你永远不会成长。比如说我记得有一个是我爸当时教我去使用一招叫乱披风锤法。这个其实很简单，我说一下这个核心的道理，就是百炼成钢。这个道理我说出来大家都能明白。任何其实劣质的铁经过10000次的敲打和融合之后，都会变成金铁。
要把纸盒体打成细针。爸，这是不是有点夸张了？看我。所以父亲在野外的这个训练的细节，就是要磨练你的意志跟心性。对对对。然后你在拍的时候也真的百炼成钢吗？其实挺累的，因为那个榔头其实还挺沉的，啪啪啪这样敲打。大概拍了多少条？就这一个细节。哦，拍了还挺多的。反正我记得我拍完之后，我的右手这个胳膊就是非常的酸疼。其实，在我的小说里写的时候，他是这样砸一下，借助那个反弹的力量，然后身体旋转一周，等于要借力，我们叫借力打力。然后这样，你每旋转一周，力量会更大，所以才是乱披风，就是每一锤都要叠加前一锤，就是一浪更比一浪强的那种。那你就是得吊威亚转转圈呢？没有，其实靠自己可以。啊、哦。那个还蛮难的，我觉得其实就是核心嘛，你会转起来，对，砸下去，对，就要转起来，对，转起来，这样你不断的借力会越来越。看到肖战有后面呈现你、这个、后面成长之后是有的，哦，就功力渐增是吧？对，所以当时那个为什么要设计这样的一个小说里面的细节？因为是这样，你像在《斗罗一》里面，其实就是百炼成钢这个过程嘛，我们也叫百锻提纯。其实我觉得是希望整个锤炼的不只是钢铁，同时也是他的意志。我觉得是对一个这个少年的成长过程中的对他的这种意志的一种淬炼。在这个唐昊的心中，还是希望儿子能通过在打铁的过程中，也然后把他的这个性格呀这种。然后提炼出来，然后我也希望读者看到我们这一段故事的时候，心里也能有一个这个百炼成钢，要为自己想做的事情付出努力的这么一个状态吧。刚才讲的其实都是这部电视剧当中一些细节，还有一个细节很有意思啊，就是有一个很现代化的词汇叫十大核心竞争力哈、啊，就是跟你的师傅有关系，于小刚是吧？他提出了一个理论，原来我们在原著当中也是有的，对吗？有，对，其实是这样的，因为于小刚是我现实中的一个朋友，然后他是一个这个著名的游戏解说，是我们小时候玩的一个游戏叫《星际争霸》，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玩过，玩过。他是《星际争霸》一个特别有名的国内的解说，他说他是在《星际争霸》的战术里面有一个叫十大核心竞争力，因为我写他嘛，然后我就把他这个十大核心竞争力这句话放在了书里面。我就只要有诚意的作品都是值得被大家尊重的，角色也是同样的道理。所以今天你看多难得啊，就是过年的时候，我们居然把这个肖战还有我们的原作者都请来了，我就准备了好多书，请你们签个名。此时此刻 CCTV 电视剧新媒体平台正在同步直播我们的节目，只要您关注 CCTV 电视剧的官方微博，更多好礼等着您。哇，那个经典的动作，80后也说不出来吗？那会儿我还小。今天真的是大年初一啊，我们总台大剧陪您过大年。今天很高兴请到了肖战，也请到了肖战出演过的这部作品当中的原著的作者唐家三少哈。那今天既然到了过年，咱们就聊聊跟过年有关的话题。重庆过年的美食那么多，有什么特别的年俗吗？其实要说特别的年俗好像也没有、也是吃饺子，然后也吃饺子吗？对对对对对、然后熏腊肉，妈妈自己熏的腊肉，对对对对，我也不知道我妈怎么做的，就特别好吃。从小就给你做是吧？从小，所以只有妈妈的味道才是过年的味道，回家的味道是吧？你像北方人，我小时候在东北啊，就是包饺子的时候一定要包一个硬币在里面、不知道谁吃到之后，那就代表了你一年的好运。北京也差不多应该是。对，那我们后来就不包硬币了，因为这硬币咬着硌牙，我们有的时候包个虾仁儿。对啊，过年的时候除了南方北方必备的饺子、团圆饭之外，还有就是我们中国人一道重要的年夜饭，一道大菜，就是我们中央广播电视总台的春晚，当然还有各地方台的春节联欢晚会，很多经典的歌曲是在一届又一届的春晚当中经常出现的，也被我们年轻的朋友们总结为是春晚的神曲。比如现在听到的这个音乐啊，多么的熟悉而亲切，一听到这个音乐大家就知道过年了，真是这种感觉啊。所以今天现场呢，我们想考考两位的耳朵，看看听力如何。我们将顺序的播放一些大家熟悉的跟春晚有关的曲子啊，知道了是可以抢答的。那么今天我们就进入春晚神曲耳朵听力的大比拼，来，我们请放音乐。
经知道了，不能说，暴露年龄感。哇，你个经典的动作，80后也说不出来吗？我音乐都到这儿了，还说不出来？你帅的，小兔一把舞，一把火。那么帅的费翔，哎，对，我妈妈的男神。你就像那冬天里的一把火，熊熊火焰温暖了我的心窝。吉祥三宝。哎。太阳出来，月亮回家了吗？对啦。星星出来，太阳去哪里了？在天上。我怎么找也找不到他。他回家了。太阳休息，月亮就是吉祥的一家。再来听下一首。会唱，但是记不得歌名了。什么小曲儿满天飞？等，谁唱的来着？牧羊曲，80年代春晚播放过的曲子吧？那会儿我还小。这个我还没出生。对，还没出生。对，他不知道。我们为什么知道？因为我们老做节目嘛，我们各个年龄段。原来你80年代就做节目。常回家看看，听一下。常回家看看，回家看看。哪怕帮妈妈刷刷筷子、洗洗碗，老人糊涂，儿女为家做多大贡献呀？一辈子不容易，就图个团团圆圆。我们再来听。这是确定吗？对吗？对，应该是心最美最爱恨就在你嘴里，一杯杯情可甜。来，我们再听下一首。朝花夕拾，他肯定没听过。我听过，这个应该是我们小时候。但是唱的部分是什么来着？那人的笑容你有没有？对哇！说就说的时候，就唱的一点儿想不起来。哎，怎么唱的？啊，是杯中酒，怎奈的人儿等等等。是苏浩对吧？朝花夕拾杯中酒，寂寞的我在风雨之后。醉人的笑容你有没有？大雁飞过菊花插满头。苏浩刚刚出演了我们总台的电视剧《妆台》，因为苏浩老师也是职业演员了。那叫什么来着？朝花夕拾，就叫朝花夕拾。啊，中华民谣，我这名儿改编了一个名儿，中华民谣。所以现在就是过年的感觉，你看，跟影视作品有关，跟音乐有关，跟那些熟悉的旋律有关系。所以到过年的时候啊，咱们拜年的吉祥话可少不了。尤其这一次过年，肖战又没有回家，是吧？没有回老家，所以家乡的亲人们都等着你，盼着你用家乡话跟观众朋友拜个年吧。嗯，好。祝各位重庆的父老乡亲新年快乐，流年大吉。你好好听啊，这个拜年是吧？你北京话，地道北京话拜一个。地道北京话，我说的就是地道北京话。那我来一个，祝大家新年快乐，心想事成，万事如意，牛年大吉。那我们今天一起把新春的祝福送给全国的观众朋友们。我们今天是欢欢喜喜又一年。
大剧陪您过大年。